好的，下面呢，咱就把咱刚给大家说的这个小要求，咱们写一下，同学们来看着啊，咱们写一遍 ，CD 调整路径，调整了桌面 ，CD 到叉 ，make 第二，今天是多少天了？16 ，CD 的 Python 16，不知不觉都16天了啊。好了 ，VRM， 然后呢01，然后呢什么啊？查询数据，点 py， 好了，看清楚我的要求是。让用户有选择，一查询所有数据，二然后呢这个查询所有的分类，三呢查询所有的品牌类别。好了，接下来怎么做呢？同学们，这一天是不是好几天不写了吧？是不是感觉很生疏了是吧？对，没错，所以说代码呢就是这个样子的。如果你写的越多了，你将来越熟练，你越不写了越不行。好了，下文件下文件慢，下文件下文件，然后在这个地方是不是咱们去调一个慢函数了吧？咱们去调一个慢函数。好了，去调慢函数，同学们，慢函数一般干什么呢？完成一个主体的控制。所以说它越简单越好。那么我接下来想要干什么，同学们？说的直白一点，你用函数没有任何问题，但是我接下来就不想用函数，怎么做的呢？我想用个类来实现。好了 ，from py mycircle install import 叫什么了 ？K 啊 install 啊，然后 connect 是不是有这个东西了吧？是吧 ？connect 啊，没写错吧 ？connect 好了，好了，那么接下来我干件什么事情？定义一个类。class， 比方说叫基地类，啥意思啊？你也该懂啊，大写字母是吧？类用大头风，对吧？然后变量的话是得用下文线隔开，这个注意啊，函数名、变量名啊，通通用下文线这种方式链接，然后类用大头风就可以了。这是 Python 里边最好是什么约定啊？如果你要是不按这个约定走呢，别人看了你的代码就很烂。你也受不了别人了，别人也受不了你，但是大家都约定了就好了。那这里边一般会有什么方法，同学们？一般会有引类的方法，你说是不是这个道理啊？那么这里边干什么了？不确定，哎，我就写了半路路，写到这儿了，写了一半，怎么写呢？我的想法是什么呢？一，创建一个啊，这个京东商城对象，然后我的第二步是调用这个对象的 run 方法，让其运行，是不是就可以了吧？我管你怎么做的，你自己去做去，我只负责调就行了。那么第一步咱们应该写什么呢？基地，这里面需不需要写东西了，懂吗？这就是你的问题了，你需不需要写呢？如果你在这个地方写呢，又会写什么呢？所以说这就是一个比较复杂的问题。好了，同学们，假如说咱们先不写，那么基地这个对象有了，那么接下来咱们是不是基地点 run， 是不是接下来是不是就开始运行了吧？以后要想尽一切办法让慢函数简单，越简单越好，这就是封装，你越复杂越好，你外边越简单越好，用的越简单越好。好的吗？那么引类的方法好像不用传参，不用传参得有什么呀？不确定有什么，你看啊，我给你摸一下你的过程，你不确定有什么，但是请问同学，你至少得有个 run 方法吧？ if run 方法来定义。那么既然它是个实例方法，那一定有 self 了。好了，请问这里边干什么呢？你是不是应该让用户选择你是干什么？用户一怎么样，二怎么样，三怎么样，是不是四怎么样吧？请问你这里边是不是应该的？是不是 while true 啊？那么 while true 的话，你接下来是不是让用户选呀？好了，请问同学们，那么你是不是应该是这样的啊？先打一个东西是吧？然后这个啊，京东啊，商，就写京东了啊，不写商了。好了，那么在这个地方 print 一，比方说这个。所有的商品，然后 YYPPWW 换成2，然后按一下它，然后换成3。好了，再上去，在这个位置呢，咱就改成这什么呢？啊，所有的这个分类啊，商品分类啊，商品分类，商品分类啊，商品分类。那么，假如说所有的商品品牌分类。好的吗？是不是一二三有了吧？那么接下来你想让用户去做某件事情，你已经告诉他了。那么接下来你是不是通过 input 是不是来等待用户输入啊？那么请输入啊功能对应的序号。好了，在最前面呢，咱们就找一个，比方说 option 啊，就是 op 表示 option 就是用户的选择也行，或者是你找个 number 也行，对吧？用户输的是谁？请问他们接下来应该干什么 ？if number 等于一，我为什么要写双引号？input 输入的东西是不是都走出来？好了，
哎，我写这种方式好呢，还是说我直接用 int 把它干起来好？这种方式好，因为那种方式用 int， 如果你输的是个 zoom， 它就废了，你是个道理吧？所以说这种方式没问题啊。如果是它的时候，请问同学们，咱们是不是应该去调一个方法呀？那么这个方法干的是干什么呢？查询所有商品，那么应该是这样的啊，应该一定是这样的。那么关键的是这里边写什么？不确定，先写框架呢。L if number 等于2的时候，那么这个地方又应该是查询分类，那么这个地方还是一样的 pass， 我不确定。那么 L if number 如果等于3的时候，那么这个地方应该就是双引号写的，那么这个地方就是查询品牌分类。好了，同学们，这个地方按理说是不是又是 pass 呀？万一不是一不是二不是三怎么办 ？Else。这个应该咱们大家都很熟练了，是吧？那么请就输入有误啊，输入有误啊，请重新输入。好了，基本上一样的就来了，同学们。接下来我看到我这儿，我给你写一下啊，就是一个类啊，它不是上来你就不能把它想的好，这个是吧？严丝合缝的，或者说完美的不可能，你得慢慢来。同学们，基本的流程我是不是想通了吧？那么接下来查询所有的商品，那肯定是调一个方法喽。来，走，咱们就调一个方法。调一个方法好呢，还是调一个函数好呢？我如果要是在外边定一个函数，我这个地方直接写函数行不行？行。但是咱们既然说了慢函数是用来启动整个程序的话，那么将来咱们说了，既然能封装的话，是不是最好都封装到一个整体里面去啊？你不要在节外生枝再定义函数了。都放在一个类里去，那么即将来咱们调用的时候，是不是 self 的什么时候调方法呀？比方说 self 的什么呢？比方说这个 show all items 显示所有的商品一个类别。那么请问我是不是应该定一个方法呀？来看着 if， 我现在就是完全就是倒推，我给你演示的方式全部往前倒推，倒推的你这个代码怎么写？那么干什么呢？ show control n， 然后在这个地方 self 写上123123，如果是写的完美的就写这个东西啊，干什么呢？这个显示所有的商品。好了，同学们，这里边应该干什么？请问一下，这里边干什么？想要干什么？请问是不是应该按照咱们刚刚所学的，就是 cross 点 execute， 然后接下来要执行一个 circle 语句。如果你这个 circle 语句是个字符串放在这儿的话，那么这个地方应该就是 select sin from goods， 没错吧？我把这个字符串放在这儿，不就执行了吗？我要是想要看的结果，那你想要看显示所有的还是一点一点显示，是不是就随你了吧？对吧？咱们简单模拟一下子，显示所有怎么多 ？For temp in cross 点 fetch all， 前面是不是圈出来？那么就在这之后，每一个 temp 是什么？每一个 temp 是什么？是不是一行啊？是不是一行的这个元组啊？一行就原组，你这个 for 循环执行完了不就完了吗？它的返回值是一个元组啊，元组里边又嵌入了元组啊，那我就把最外边的这层元组给你拆了，把里边的东西取一个显示一个，取一个显示一个，你查询出多少个来，我这个地方是不是解释完了吧？请看，我这个流程是没问题的，但是我遇到了个小问题，就在于我哪来的 curse？ 你说是不是这个道理啊？那这个简单呀，对吧？你不说了吗？ curse 被这么获取吗？来，把它拿一份，看这儿，来，回到这儿去，右接，粘贴，选择它，哎，不是大啊，这个 ESC 大 V， 过去，好了，这个字体同学们我稍微再小点，这个否则咱们看不全啊。这个字体能看得清吗？啊，可以，那就先看了，同学们啊，先看了，来，再往这点，整体过了啊，过去。先链接，因为你已经导入了 connect， 我先链接，我得了这个，接下来的东西应该是给谁啊？叫 curso 啊。你如果你接下来用的是这个，请问咱们是不是这个名就叫它了吧？你用 cs1 是不是这个地方是不是就叫 cs1 啊？至于随你啊，创建链接获取这个游标对象，我接下来执行这个 circle 语句，执行结果打出来，请问有问题吗？没有问题。那么如果你想把这个语句写得更完美一点的话，那么请问是否应该还有这两句啊？把这两句拿过去，来
在这儿，我查询完了，我当然就得断开了。三，来，同学们往这走，选择它，再往这来，先连接，再查询，再显示，再关闭，没有什么问题吧？但是这个地方得改成什么 curse 啊？改成 c u r s o 啊。好了，基本上就这样子。请问这个没问题了吧？搞定，来换汤不换药去搞第二个。那么查询分类，请问同学们是不是 self 点 so？ 比方说分类，分类怎么想就叫 categories。假如说我用这个方法，请问你接下来我要问你，这个地方是不是应该大体上定一个方法叫 so， 叫 categories， 然后这里边写上个 self， 这里边是不是也应该有这两行？有这两行，中间是不是有可能不太一样吧？那么请问是否我应该把这一个 y 复制一份，接下来 p 粘贴，大体上是这样的吧？那么唯独什么不一样？思考语句不一样。那么这个地方不就是 character name？ 还有 character name？ 我想想，还有没有 character name？ 好像没了哟，因为咱们已经把故事拆成了是不是三张表了吧？你接下来再去写 character name 的时候，好像就不行了吧？同学们，在这个时候咱们怎么做呢？你接下来 from name， 然后 from 故事点下划线 characters， 请问是不是所有的分类都在这个表里边存的？是。你看这个时候不就更简单了吗？你拆成多个表，不就直接从它里边取出来？是不是所有分类啊？这是不就更简单吗？人家又没说让你对应商品取，直接取出来，同学们，取出来之后有可能有多个，有多个我就显示，没问题吧？你有没有发现出现了个小小的很矛盾的地方？我如果要是这么写和这么写，这两个方法是不是一点关系都没有？但是有个问题是，我只要每执行一次这个，它就链接一次，然后它就执行一次，它就断开。我只要一执行这个，链接、执行、断开，你说是个流程吧？你能不能变成长链接？就像咱们原来在说那种长链接，还记得吧？什么是短链接？什么是短链接？我问的不是长链接，我的是短了。短的就是我为了获取一个东西，我三次握手过去，请求回来，四次握手断开。我为了获取下一个，我再一次三次握手，再断开，然后是不是再获取下一个？长链接是我能用同一个链接，我就是就不松开了吧？这边来讲，同学们，其实这就是一个体现。你当然是能用一个链接，当然用一个链接，你断开干什么？你有点连接是浪费时间的。所以说，咱就不断开。那不断开就欠了个问题，我下一次要是再去过来的时候，就不应该再链接了呗？你只要第一次不断开，我第二次就不应该再链接了，你说是个道理吧？那么信息是不是应该找一个地方放起来，不是随着这个方法的结束就结束的，而是我只要这个对象不死，它的数据就会保存了。那么请问此时我把数据存在哪？有三种地方可以存，第一种类底下，第二种实例底下，第三种全局变量，再说一个局部变量，四个吧，存在哪？嘴听，既然我想让这个方法第二次去调用的时候它能够保存上一次的链接这个对象，没问题吧？你得找个地方存呀。我存的这个函数里边叫什么？我存的这里边叫什么？局部变量。局部变量是每次调方法的时候，是不是局部变量是不是重新会复制啊？它上一次的值就不会有，局部变量肯定不行。那我能不能在外边定一个全局变量放在外边，接下来我存出这个 connect 的对象呢？有没有问题？没有任何问题，但是不太好的有什么呢？你既然用类了，难道真的你还得考虑用全局变量吗？是不是咱不能不用全局变量，是不是尽量不要用啊？所以说这个方案就被否了。还有两个，一个是放在类对象基地里面，另外一个是放在刚刚你在最下面创建的这个实例对象里边。那么放在哪里边比较好？同学们，这个时候是不是咱们就应该放到是不是实例对象里边去了吧？那么放到实例对象里边去，你只要创建一个对象，你要明白呀，你京东只创建一个对象呀，是吧？那么创建完了之后，我放在里边去不就完了吗？好了，同学们，因此接下来我给大家一个方案啊，我接下来给大家一个方案，我把这个代码我给它备份一份啊 ，copy 零一，然后呢叫做零二，然后呢有什么呢？用面向对象的思想来做实现了。好了 ，VIM 零二来打开。我接下来干你什么事啊，同学们？那个已经备份了啊，没关系。把这个东西，咔嚓剪了，我给你放到这，那意味着什么呢？目的是你只要一创建这个对象，我是不是就得连接？好了，来上来就让你连接。
我为了在这个方法里边还能够够得到 curse， 我前面是不是加 self 啊？来把它变成实力属性，来，那么这个地方把它变成实力属性，好了，这个解了，同学们，那么这个时候就变成了 self 点了吧？那么这个地方 www， 然后 self 点，然后这个地方好像是不是也变成 self 点？前面是不是 self 点？是不是都得加它？那么这个每次关闭肯定也不行哦。创建一个对象的时候，你应该把你要做的必备的事情做好。那么这个对象临死的时候，是不是应该删除咱们一定要做的事情了吧？那么怎么做？对，没错 ，if delete。那么在这里边选 self， 来，同学们，那么接下来我只要把这两个东西给它放到这，那又意味着什么？创建一个对象，你写上类的名字就创建了。收回一个对象一定会销毁，要么你用 delete 删除，你要么 Python 检测器在结束的时候，是不是它一定会把你删了呀？所以说这个你放心，它一定会执行，100%是不是关啊？同学们，现在这里边怎么着？是不是很清静了？所以就变成了你想查谁你就查谁呗，你把 circle 语句扔进来，我接下来执行这个语句，请问是不是就可以打印了吧？那这不就是 so or 这个它了吗？好的们，来下面会改了吧？怎么改？三，接下来三，不要了，方法和方法之间空一个行就可以了。好的们，那么这个时候一定要切记，是不是加上 self 啊？那么这个时候 www 加上 self， 否则是不对的。同学们，还能不能再优化优化？啊？难道你没发现？只有思考不一样？没发现？看见了吧？怎么办呀 ？if 比方说 execute circle self， 然后 circle， 那么接下来你往那传呀，把这个东西拿走。我放到这里边去啊，请问既然都是实力对象，我能不能够得那个 circle 那个 curse 对象 curse 那个属性，够得到吧？这个地方 circle 语句我当做形态，谁传进来我执行谁，打印出来没问题吧？那么现在不就变成了我接下来这个地方进去需要调用 self 点 execute circle， 我把是不是 circle 传进去？好了，同学们，那么接下来 yyp 接下来的选中干掉你，这不更简洁了吧？这不就是一层层再分吗？ OK， 这不就是一个体现吗？好的们，再交给你继续往下走。你看着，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 run 方法有点长啊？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打印确确实实是不是一个整体啊？走，你放在里边干什么呢？啊，前不着村后不着店了。地方什么呢？ print menu， 来想 self。 好了，注意看，此时你要明白一个道理，我把这个东西往这一挪，请问这个地方是不是应该去掉？是不是这个地方咱要掉？那么咱就回到39大 G 跳过去，然后退跑往后走 self 点 print menu， 是这么写吧？接下来牛顿的 number 哪来了？是不是得让它有返回值啊？那么因此 number 是不是应该等它？好了，同学们，我只要一执行这个，就这个东西就当当当当，然后接下来它，哎，他想要得到我的返回值，我的怎么着？是不是我的这个地方 return 啊？ return number， 请问这个是可以了吧？如果你再简洁一点，这个地方可以怎么写？那 return 不要了，是吧？这个 w， 然后直接可以吗？这边更简洁了吗？不就回来了吗？问一个问题，前几天的时候咱们还加强了一下面向对象的一些东西，我要问一个问题，如果我创建了一个对象，这个数据是这个实力对象私有的，自己独有的，咱们是不是放在实力对象里边，是不是当做实力属性？如果大家都共有的，是不是咱们放在类对象里边，是不是当做是不是类属性？那么从而咱就有了什么修改类属性的有类方法，修改实力属性的是不是实力方法？还有一种方法叫做什么呢？静态方法。静态方法是怎么说的啊？静态方法是怎么说的？不用传东西，就是不用传实力对象的引用，也不用传类对象的引用，你说是这个道理吧？来，注意看，这个方法需要什么？它需要实力对象吗？不需要。那需要类对象吗？不需要吧？只是打印获取，需要什么呀？啥都不需要。怎么这样写这个 self 都觉得有点多 ？dw 干掉，不要，前面加。听懂我的意思了吗？
啊，对，前面什么都不用写，把塞缝抹掉啊，你否则你掉的时候就完了。请问，调用类方法、静态方法、实例方法的时候，能不能通过这个实例对象去调呢？一个原则，实例对象可以调任何的方法，都没有问题。但是你通过类对象，是不是只能去调用类方法，或者静态方法吧？否则这个实例方法是调不动的。同学们，我刚刚给大家写，大体能知道这个东西是不是原来可以这么多呀？你要学的就是把这个过程多加强加强，体会出来它的优点就行了。还有一个东西咱没写完，还有最后一个，来，怎么把这个写完？查询品牌的分类怎么写？品牌的分类就是就肯定调一个方法 ，self 点，比方说 so 分类就是 brands 是吧？来，那么接下来你没发现几乎就是把这个 y p， 把这个你看把这个3333，它。然后这个改成，请问这个事是不是就解了？什么特点？注意听，面向对象将来去开发好处在哪儿呢？所有的东西你能封装的全封装了，你给最后将来调用者很简单，但是你过程里边是要实现，这么说理解了吧？还有一个，大家有没有发现，我将来去嵌套去调方法，是不是这个优点也很好啊？如果你把这些基本的方法放在一个基本的积累里面去，你接下来通过类里边的三大特性之一继承，是不是接下来你可以重新写一些新的方法呀？重写不就实现了吗？对吧？好了，基本上就这样了，同学们，我也不知道对不对啊？怎么办？写完了就是试一试，谁也不能保证一次性就行，试一下不就完了吗？试一试又不怀孕，对吧？走，他说了 ，GT object has no attribute curse， 第多少行呢？13行，加13。13行，哦，为什么写错了呢？第9行 self 的 cursor 没错吗？这个地方为什么挂了？是不是这个地方是不是你想 self 同吧？否则的话，是不是你这个地方是不是这句话是本来就是错误的？哎，能明白吗？你把这个东西当做属性来的话，是不是就应该从这个属性里边取啊？反正创建对象没错了。对吧？来看这，一、二、三，一，你想查谁随你，你爱查谁查谁。二、三，请问，无非是咱们现在没有界面，要是有界面，要是有浏览器，请问你是不是就可以看到一个比较漂亮的一个页面了吧？流程不就是这个流程吗？听懂了吧？查询，刚刚我就给大家写了一下所有的东西。如果你要是再加一个功能，加个零，是不是退出了吧？我想退出，此时是不是只能 Ctrl+C 啊？好了 ，Ctrl+C 结束了。刚刚。我就带着咱们大家把查询给大家演示了一下，最终呢咱又结合了咱们今天做的这个京东的这个数据库的这个练习，所以把它融到了一起去了吧，那就实现了查询的效果了。好的们，查询呢咱就先说到这儿。